哎，老表，终于见到你五一来了，长。给录个吗？你今年多少岁了呀？11岁。吃了11年饭了吧？哎。你是不是要为家里做点什么呀？哎。等会儿去种田插秧啊。啊，但是我感冒了，没太钱。感冒了？哎。真的假的？姐姐。刚才去求证了一下，这个小子确实是感冒了，那这次就放过他了。这段时间确实特别忙，一方面忙着打油菜，然后还有就是耕田要插秧了，种水稻这些，所以特别忙啊。像我们小时候一般放学回家都会去被拉去干农活，虽然很辛苦，但是对吧，能帮家里一些就帮一些，毕竟家里面都是一些老人家在里面，其实做那些都挺辛苦的，对吧？好了，换上一套比较脏的衣服，咱们今天就去耕田去了，然后耕完田就插秧，就是一天的生活。走了。大表弟他们来的挺早的，现在八点多，我就这个秧已经扯得差不多了。不太会控制这个机器，它松一点它就跑过去了，要是一直在这里有个坑。容易吗？容易说吗？还有很多田螺。好多田螺。啊，那个。木博，你这在学校经常爬围墙的这个。来，我问你孩子。木博。你这咋拆进？我咋拆进了？还有赶紧。你要不我回来。
就加把劲，下不来。不是我要三十你错的是这。扯不下来。错了，掉了，掉了一撮了。好吃吗？